大家好，欢迎来到财富咖啡。今天要聊的内容很可能会决定你未来3年的钱包是鼓起来还是瘪下去。为什么这么说？因为2025年12月，全球金融世界的游戏规则其实已经发生了一场惊天动地的巨变。很多人可能还在看新闻标题，觉得美联储又降息了，挺好。但朋友们，如果你只看到了降息，那你可能只看到了冰山的一角。在水面之下，那台巨大的沉寂已久的印钞机正在被重新启动。今天的内容我就围绕一份华尔街高盛内部没有对外公布的深度研报来展开，主题就是关于2026年的全球宏观经济与投资策略。这份报告非常犀利，它拨开了所有官方术语的外衣，直接告诉我们一个真相：所谓的紧缩周期已经彻底结束了，我们正在进入一个隐性宽松的新时代。我们要聊聊美联储到底在玩什么把戏？为什么说通胀3%成了新常态？最重要的是，在这样的环境下，我们的钱到底该往哪儿放？是继续追高科技股，还是买黄金？比特币还有没有机会？哪怕你现在手里只有现金，也请一定要听到最后，因为我们在视频末尾总结的一套全天候增强版资产配置策略，可能是未来几年我们保卫财富的唯一盾牌。好，让我们先回到那个改变一切的时刻。2025年12月10日，美联储 FOMC 会议。在那场会议上，鲍威尔做出了一个双重决策。第一点大家都不意外，降息25个基点，把利率降到了 3.5% 左右。但真正炸裂的是第二点，美联储正式宣布停止缩表 QT， 同时请注意听，启动每个月400亿美元的储备管理购买计划，英文叫 RMPs。 这听起来是不是特别枯燥，特别学术？朋友们，这正是央行的聪明之处，他们用一堆复杂的技术术语试图把你绕晕。美联储官方拼命解释说，哎呀，这可不是量化宽松 QE 啊，这只是为了管理银行的储备金，是技术性调整。但是咱们财富咖啡的观众要有透过现象看本质的能力。报告里说的非常直白，无论它叫什么名字，这实质上就是宣告了沃尔克式单纯抗通胀时代的结束。这每个月400亿美元买的是什么？是短期国债。钱从哪来呢？是美联储印出来的。为什么美联储要在这个时候突然重启印钞机？不是说通胀还没回到 2% 吗？原因很简单，美国的金融系统水管没水了。之前我们有一起财富咖啡和大家其实讲过，华尔街和市场最怕的是流动性枯竭。我们要知道，银行在美联储那里是有准备金的。过去几年美联储一直缩表，加上美国财政部拼命发债吸血，银行的准备金已经降到了一个危险的警戒线。如果不赶紧注水，2019年那种隔夜利率飙升、信贷市场冻结的惨剧就要重演。所以鲍威尔这次是怕了，是预防性的注水。但这背后揭示了一个更深层的逻辑，就是财政主导。现在美国政府欠的钱太多了，利息支出都超过1万亿美元了，市场上根本没有那么多钱来买这些国债。如果没有人买，利率就会飙升，政府就很难受。这时候谁来当接盘侠？只能是美联储。所以大家看懂了吗？货币政策已经不再独立了，它被迫要服务于财政赤字。这意味着流动性的闸门再次打开了。虽然水流不像疫情期间那么猛，但水位在持续上涨。这对于我们投资者来说，意味着2026年的环境彻底变了。我们正从一个现金为王的防御周期过渡到一个资产为王的再通胀周期。谁手里拿着大量现金，谁就是下一轮财富转移的输家。因为隐性通胀会像白蚁一样悄悄吃掉你存款的购买力。说到通胀，这可能是2026年最让我们头疼的问题。2026年美国经济会是一个软着陆的状态， GDP 增速甚至还能上修到 2.3%， 这主要得益于 AI 带来的投资热潮。但是通胀降不下去了。在这里我要抛出一个观点，大家一定要记下来， 3% 将是新的 2%。 为什么通胀下不来？这里面有4个硬伤。第一，全球贸易壁垒和关税，这会长期提高商品成本。第二，劳动力短缺，尤其是服务业、医疗、建筑这些 AI 暂时替代不了的行业，工资还得涨。第三，住房市场，虽然利率降了点，但因为大家都锁定了以前的低利率不卖房，二手房缺货，房价和房租根本跌不动。第四，就是刚才说的财政赤字货币化，钱印多了，物价能不涨吗？所以别再指望物价回到几年前了。美联储为了金融稳定，为了就业，其实已经默许了 2.5% 到 3% 的通胀率是可以接受的。那么
在这样一个高增长、高通胀、流动性充裕的奇特组合下，各类资产会怎么走呢？哪里才是风口？哪里又是陷阱呢？接下来是大家最关心的干货部分，我们一个一个来看。首先，美元。2026年上半年，美元可能会面临贬值压力，因为美联储在降息，还在扩表，美元和非美货币的利差在缩小，资金会流出美国去寻找更便宜的资产，但这只是暂时的。到了下半场，美元依然是王。为什么？因为不管是欧洲还是日本，经济问题比美国更严重，那是比烂的逻辑。而且一旦世界有点风吹草动，美元还是终极避险资产。所以操作上，上半年可以适当配点非美资产，下半年还得看美元脸色。其次，我们来聊聊债券市场，这块稍微专业点，但我尽量讲简单。2026年最大的机会是做那个收益率曲线的陡峭化。什么意思呢？因为美联储买短债降息，所以短期国债，比如2年期的收益率会往下走，价格上涨，这是利好。但是长期国债，比如10年期、30年期就惨了。因为通胀预期高，大家觉得借钱给你10年，如果不给高利息就亏了，加上政府拼命发长债，供过于求。所以我们的策略非常明确，买短债，避开长债。特别是20年以上的那种，千万要小心，别以为降息了长债就一定大涨，这次逻辑不一样了。接下来是大家最关心的美股。报告给出的结论是，2026年美股还是牛市，因为有流动性撑着。但是风口变了。就像我们最近的财富咖啡节目一直和大家说的，过去2年我们都在炒卖铲子的人，也就是英伟达、AMD 这些做芯片的。但接下来 AI 投资热潮将进入第2阶段，从铲子转向电力。你想，这么多数据中心建起来，最缺什么？缺电。AI 简直就是吃电怪兽。所以公用事业板块，尤其是那些有核能、天然气发电能力、手里有电网设备的公司，将迎来结构性的价值重估。这叫 the power play。 另外别忘了铜是电气化的核心金属，搞基建、搞电网都离不开它。除了 AI 基建，还有一类股票被看好，那就是价值股，特别是那些分红稳定、现金流好的股息贵族。在高通胀、高利率的环境下，纯靠讲故事的成长股压力会很大，而这种能生金蛋的价值股会是避风港。再来说说大宗商品，这里有一个超级重磅的预测。关于黄金，高盛给出的目标价让人瞳孔地震，2026年年底金价可能直冲4900美元一盎司。这是什么概念？这是要在现在的价格上再涨一大截。逻辑很硬，第一，全球央行都在疯狂买黄金去美元化；第二，美联储降息，持有黄金的机会成本低了；第三，也是最重要的，大家担心美国债务失控，黄金是终极保险。我们财富咖啡一直强调，黄金不是用来炒的，是用来保命的。要把黄金作为核心配置，占到你仓位的5%至8%，把它当成一种不会违约的货币来看待。除了黄金，白银也值得关注，因为光伏和 AI 电子设备都需要银，工业需求加上投资需求，银价很有爆发力。这里就不多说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翻看我们过去的节目。然后是加密货币。对于币圈的朋友来说，美联储的 RMP 计划简直就是发令枪。比特币被认为是对流动性最敏感的资产。Grayscale 和渣打银行认为，这次可能会打破比特币减半后1年见顶的老黄历，进入一个由机构资金和宏观流动性驱动的长牛。预测价格是多少呢？2026年上半年目标区间指向10万到12万美元。除了扩表，还有一个潜在利好是美国政府可能会建立比特币战略储备的预期。建议大家配个1%至3%作为看涨期权，心态要好，能承受归零的风险，才能享受非对称的收益。最后，我们来聊聊房地产。很多人在等房价崩盘好抄底，报告直接泼了盆冷水，别指望崩盘，也别指望房贷利率回到3%。2026年的楼市是一场伟大的重置，而不是危机。房贷利率大概率会维持在6.3%左右，房价会跟着通胀温和上涨，大概2%至3%。为什么？因为锁定效应，大家都不卖房，市场上没货。但随着时间推移，刚需逼的人不得不换房，成交量会慢慢回升。赢家是那些房价还能负担得起的地区，比如中西部；输家可能是佛罗里达这种保险成本飙升的沿海地区。好，说了那么多，那2026年到底应该怎么操作呢？
可以按照40:30:20资产配置模型，它是用来取代传统的60:40股债组合的，因为传统的组合在通胀高的时候容易失效。第一，40%的核心股票，不要去赌下一个100倍股，要拥抱确定性。重点关注刚才说的 AI 基建、电力、能源和优质的红利价值股。第二，30%的固定收益，这里要用梯队策略，不要把钱锁死在一个期限上，构建一个1到5年的债券梯队，每年都有到期的，既能享受现在不错的高利息，又能保持灵活性。另外，可以考虑配置 TIPS， 就是通胀保值债券，专门对付那个黏糊糊的通胀。第三，20%的实物资产，这部分是压仓时，黄金、白银、大宗商品。在隐性 QE 的时代，实物资产是对抗纸币贬值的最佳武器。第四，10%的另类投资或现金，这里面可以包括一点比特币、一点数据中心的 REITs， 还有少量的流动资金以备不时之需。除了配置，还有一个战术建议特别重要，定投。现在美股毕竟在历史高位，梭哈进去风险太大，最好的办法就是分批入场，平滑成本。同时，我们要盯紧一个信号，10年期美债收益率，如果它突然飙升突破 4.5% 甚至 5%， 那就说明市场对债务问题恐慌了，这时候要赶紧减少股票仓位，躲进黄金和短债里去。朋友们，总结一下，现在我们实际上已经和过去那个单纯抗通胀的时代告别了。美联储开启了 RMPs， 实际上就是承认了，在债务高企的今天，他们不得不一边降息一边印钞，这是一个财政主导的时代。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这既是风险也是机遇。风险在于，如果你什么都不做，手里的现金会被持续的隐性通胀吃掉。机遇在于，只要你看懂了谁往哪里流，配置了正确的硬资产和核心股权，你就能在这场财富转移的浪潮中站在赢家这一边。最后，送给大家这期财富咖啡总结的核心口诀，请务必记在心里：轻现金、重资产、买硬货、配 AI、短债稳、长债慎、黄金在手，心里不慌。希望今天的深度解读能帮大家看清迷雾，在这个充满变数的2026年，守住财富，增值财富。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别忘了点赞、订阅财富咖啡，把视频分享给你关心的人。我们下期见。